好，接下来是第13题。好，第13题这个题目，一般同学看到会有点害怕，会害怕。但是其实这一题目啊，它是考到是双曲线的东西，所以其实这一题啊，其实是有机会，算是有机会的题目。那我们看整个题目的内容，你看到题目的时候，你千万要记得不能怕题目，把题目消化清楚。F1、F2 的距离等于4，然后并且呢，这个样子相减等于 D。好，那我们从这样的2句话可以看出来，它有双曲线的意思，它有双曲线的意思。那你 F 呢，当然就是这2个 F 就是它的双曲线的交点，双曲线的交点。双曲线是这样子，这个是交点，这2个是 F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双曲线正常的标准双曲线的时候，这个距离应该是2c， 应该是2c。那完毕之后，你这个相减之后得到的这个 D， 这个 D 啊，应该是2a， 这个 D 应该是2a，2a 是这一段，这一段是2a，也就是顶点跟顶点之间的距离。那在双曲线里面，你 C 会比 A 来的大 ，C 会比 A 来的大，也就是当你 C 比 A 大的时候，它才是标准的双曲线。如果你这2个没有保证 C 比 A 大的时候，它应该就不是双曲线，而是一种退化的图形。那我们把它写成重点，把它写成一个简单的重点，把它写成重点。PF1 减掉 PF2， 这个减完之后等于 D， 等于 D。那如果你这个 D 呢等于0的话 ，D 等于0代表什么意思？如果你 D 等于0的话，代表这2个相等，代表 PF1 等于 PF2。好，我再强调一次，这个 D 啊叫做2a， 那这个2a啊应该要比2c 来的小，才是标准双曲线。那我们现在慢慢讨论来，如果 D 等于0的话，代表这2个相等，这2个相等就是中垂线的定义。中垂线国中都有学过，这2个相等的时候，它是中垂线。D 等于0的时候，它是中垂线。那如果你的 D 比4来的小，好，这个4当然我们应该写成 F1、F2 好了。F1、F2 就是4。当你 D 小于 F1、F2 的时候，那就是标准的双曲线。那另外，如果你的 D 等于 F1、F2， 以这题来讲，我 F1、F2 是4，这段是4，那你的 PF1 减掉 PF2 的距离也是4，PF1 减 PF2 的距离也是4，你应该是在这2个射线。比如说，如果你 P 在这里，那你 PF1 刚好是这一段，你的 PF2 刚好是这一段，那这2段相减刚好就在这里，刚好就是4，刚好就是 F1、F2。那所以这个时候是2射线。好，再举例，比如说你 P 在这里。那你 PF1 是这一段 ，PF2 是这一段，那这2段相减之后取绝对值，也就是大减小，取绝对值就是大减小，出来也是 F1、F2， 所以答案是2射线，右边1条，左边1条。最后一个 D 大于 F1、F2， 那这个时候。就变成 D， 也就是2a大于2c， 那2a大于2c这是不可能的，所以我们称之为空集合。
称之为空集合。好，所以我们最后啊会有这个结论，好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结论来看我们这一题，就非常的清楚啊，就非常的清楚。那第一个 ，d 等于0的时候，它是直线，对不对 ？d 等于0的时候，它是直线，对不对？那 d 等于0的时候，称之为中垂线，所以这个是对的。再来 d 等于1的时候，它是双曲线，对不对 ？d 等于1的时候 ，f1、f2 等于4，好 ，f1、f2 等于4。那 d 等于1的时候，1小于4，这是对的，所以这是双曲线是对的。再来 d 等于2的时候，这两个图形交两个点，对不对 ？d 等于2的时候，好 ，d 等于2的时候它是双曲线。那双曲线的话，我们赶快把图画出来。好，这个双曲线是这样，好，然后你 d 等于2的时候，它整个双曲线是这样的图形。d 等于2的时候是这两段这个顶点跟顶点之间距离等于2。好，那完毕之后，另外这个 C 呢是以 F1 为圆心，也就是以这个点为圆心 ，F1、F2 以这个点为圆心，而半径是6，半径是6，6的话非常的大，好，6的话非常大，这样画起来，这样画过来，你的一个圆圈。好，半径等于6，非常的大。那这个圆圈画起来的时候，很明显的，这边会有两个交点。那双曲线延伸到这里的时候，这边也会有两个交点。所以这里答案最后应该是交4个点，1、2、3、4，而不是交2点。所以这一题是错的。再来第4个选项。d 等于4的时候会交4个点 ，d 等于4的时候也就刚好符合我们情况的第3种，也就是它等于 f1、f2。那等于 f1、f2 的时候，我们称之为两色线。称之为两色线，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，它是哪两条色线呢？它是从 f1 往右边走的一条色线，或者是 f2 往左边走的一条色线。它等于这两个色线。那这两个色线跟我们这个圆圈。跟我们刚画起来这个圆圈，这个圆圈跟红色会有几个交叉的点呢？答案只有2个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。所以第4个选项，当它是 d 等于4的时候，这两色线，红色的这两个色线，跟圆圈只会交到一个点，跟一个点，也就交2个点，所以交2个点才对。所以第4个答案不能选。如果出题老师把这两个答案改过来，上面写4，底下写2，那这两个答案都要选的。再过来最后一个 d 等于8的时候，图形不存在。d 等于8的时候，它就等于是走这一个东西 ，d 大于 f1、f2，因为8大于4，所以它走的是空集合。空集合就是不存在的意思，所以第5个答案可以选。所以这题我们最后的答案要选的是。我们最后答案选1、2、5。那这一题的话，好吧，那就先暂时也当做拿不到好了。就是13题跟12题啊，我们可以让就是同学如果失去一题的话，我们现在分数停留在10题的分数上面。好，那停留在10题。